那么你想了解斯福尔扎？我会把弗朗切斯科·斯福尔扎的故事告诉你。斯福尔扎曾像我一样，我们都是佣兵头子，都是拿钱卖命的家伙。只要意大利的君主们手里的钱太多，或者不敢让手沾上血腥，就会找上我们。我们为他们付钱而打仗，我们为他们付钱而偷窃。要是他们没有付钱，我们一定会找到一个愿意付钱的。我们把自己卖给出价最高的买主，而且只要有哪个君主拿出更高的价码，我们就会毫不犹豫地改换阵营。荣誉对我们来说比不上银子值钱，但对斯福尔扎嘛，斯福尔扎不一样，他是为实现自己的荣耀而战。这就是他同意为维斯康提卖命的原因，他想闯出一番名堂，至少不再被人叫做雇佣兵死鬼的私生子。他需要一位主顾，一位野心勃勃、四面树敌的君主，手上的金子比朋友更多。而米兰的公爵菲利波·维斯康提是个非常显眼的人选。维斯康提有凯撒一样的野心，却没有半点勇气。他既懦弱又多疑，但至少大多数情况下他都付了钱。在野心驱使之下，无论是跟佛罗伦萨还是威尼斯开战，他都需要拿钱卖命的家伙，所以他就雇了斯福尔扎和尼克洛皮奇尼诺这样的佣兵头子，他们都渴望为自己闯出一番天地。傻瓜才会为这点小钱死在这里。来，你们兄弟们，让我们在城里杀出一条血路，去找我的表亲弗朗切斯科。穿过大门，弟兄们，让威尼斯人把布雷西亚变成你们的坟墓。兄，威尼斯人拿下了布雷西亚，要是我们不夺回城市，就别想拿到钱。但是留神那个可恶的卡马尼奥拉，他会进攻我们。斯福尔扎，你就不赖，我知道你的表亲把布雷西亚丢给了威尼斯走狗，但没关系，那都是送给我的金子和荣誉，别挡我的道。你失败了，斯福尔扎，我不该付你钱，但还是拿着吧，不要再让我失望，否则我会叫皮奇尼诺在你睡觉的时候疼死。Sorry.
Sale, ago, porro. Respero. Sale, sale, comida. Impero. Ago. Salve. Ein Pugno, mesa. Ein Respiro. Ein Sahne. Ein Sahne. Respiro. Ago. Porro. Ein Resto. Ein Pugno. Sane. Ein Sane. Ein Resto. Sane. Impero. Sane. Ein. Ago, comida. Presto. Presto, sane, sane. Salve. Ein, ein, sane. Ago, sane, porro. Presto. Impero. Ago. Impero. Ago. Sane. 拿好你的报纸。Ago. Sane. 再让我看看你值这个价。 Sane. Presto. Impero. Pugno. Ai, ago. Ai, impero. Ago, sane, porro. Ai, impero, presto. Ago, sane, ai, ago, sane. Impero, ai, presto. Impero. Ein, sane, ein, press, ein, impero, ein, ago, sane, ein, ago, sane, ago, ein, ago. Ein Pugno, comida, sane, ein, ago. Comita, impero. Ai, presto. Porro. Pugno. Impero, presto. Comita, ai, ago, pugno. Presto. Pero
Sane. Impero sane. Ago. Presto. Impero. Ein. Presto. Sane. Impero. Ago. Comita. Presto. Ein. Sane. Ein. Sane. Corro. Ein. Comita. Impero. Pugno. Presto.似乎有些不对头，下次没法给你发钱了。银头子，肯定的。雷斯康提是个不知感激的肥狗，不是吗？我建议你洗劫当地市场来获取资源，老实人可成不了富翁。
sane, porro, ai, ago, sane. Ago, ai. Ai, ago. Sai, sai, salve. Però. Ai. Sale, ago, presto, sale, ai, sale, ai.把账房解雇了，亲自核实了账，下次就能领到钱了。但欠款就别想。我们成功了，弗朗切斯科，但是要小心为用，每次胜利都会招来别人的嫉妒。威斯康提对我们这样的人又恨又忌，但我不会责怪他，因为他自己的兄弟就是被佣兵头子杀害在教堂的台阶上。威斯康提把斯福尔扎的成就看作一种威胁，还准备刺杀他。但斯福尔扎却并没有逃命，他反而向公爵当面对质，结果让我们出乎意料。威斯康提竟然被他的勇气折服，放弃跟斯福尔扎为敌，并且让自己的女儿比安卡跟这个士兵订了婚，斯福尔扎就成了公爵的继承人。我会这样来评价斯福尔扎，他是个无赖，但绝不是个懦夫，而他的勇气总能得到报答。